是等于 D。这样跟这样就有。大家有没有听懂？可以吗？可以哈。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现在跟你讲，我还有给你们另外一份讲义哦，来看一下这个依旧微方程的题型整理哈、哦，你们来看一下。我们现在已经上到哪里？我们上到那个其次函数嘛，对不对？那个其次函数就是说，我会给你什么？给个 f 的什么 y(x)。那我为什么这样做？意思就是说，当它是一个其次函数的时候，我可以做什么？我可以令我可以令 y 的 x 等于多少 ？u。你只要背这个就可以，同学，你只要背这个就好了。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其次函数的通关密语了。其次法的什么通关密语知道吧？背这个，可以吗？那下一步是什么？所以这个方程式现在变成什么？这方程式现在变成什么？我上下除以 x 嘛，是变成什么？1，然后 x y， 然后减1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好，那请问这个是多少？这是多少？是不是等于1分之多少 ？u 减1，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好，那左边呢？左边本来是什么 ？x 分之 y 等于 u， 所以 y 等于多少 ？y 是等于 ux， 是吧？那请问两边微分可以吗？两边对 x 微分，所以dy dx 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 u 加多少 du dx？ 请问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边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？没有。好，所以我得到什么结果？我得到的东西就是什么 ？y prime 等于多少 ？u 加多少 ？u prime？ 有没有写错？这边写错了，这边少一个 x， 这边少一个 x。所以，我先对它，我写成这样，我先对它微分 x 不动。然后第二个是这个不动对 x 微分，这边我可以写个 dx 啊，就等于1嘛。好，假设我这样写好了，再重写一次 ，du dx x 加 u 的 dx 等于多少 ？u prime x 加 u， 了解吗？所以我得到一个什么结果 ？y prime 等于什么 ？y prime 等于多少 ？u prime x 加 u。好，这个框框加什么？加这个框框，其实就是我们所有的其次方程式的，就讲完了。也就是说，你有这个的话，你可以做什么？你现在可以做1到10题了。剩下是什么？剩下如果你不会，原因是什么？剩下如果你不会，原因是什么？积分啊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。然后这个东西带进去带什么？它这个是 y prime， 所以它等于多少？它是不是等于 u prime x 加 u？ 所以我得到什么结果 ？u prime x 加 u 等于多少？等于 u 减1，所以我消掉。我得到什么结果 ？du dx 乘上 x 等于-1，所以我得到什么？得到什么题型？所以得到的是 du 的-1等于多少 ？dx 的 x， 两边积分。所以我得到什么题目？等于-u 加-1等于多少 ？log x 加-2，所以我得到什么？-u 等于多少 ？log x 加-2减-1等于多少 ？c 嘛。所以这题的答案是什么？这题的答案就是-u 等于多少 ？log x。可是 u 等于谁 ？u 是不是等于 y 分之 x？ 所以这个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-y 分之 x 等于多少 ？log x。加 c 哦，所以-y 等于多少 ？x 的 log x 加 cx， 这里答案就是这样子。这里答案就是这样，两边乘以x， 这里就是它的答案了。大家听得懂吗？太快了，是吧？哪边看不懂？这边是不是？下面这里。左边。在左边。
这个左边是不是 y prime？ 这是 y prime。y prime 是不是等于 u prime x 加 u？y prime 是不是等于 u prime x 加 u？ 我请问一下，请问同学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请问 y prime 等于 u prime x 加 u 这件事情有没有问题？这件事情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的举手。为什么？好，那我再讲一次。好，我把中间擦掉哈。好，我前面说什么？前面说 u 等于谁 ？u 是不是等于 y 分之 x？ 我是这样记的嘛 ？u 是不是等于 y 分之 x？ 所以我们得到什么 ？y 等于多少 ？ux。然后两边对 x 和分可不可以？两边对 x 和分可不可以？请问这个对 x 和分几项？一项还是两项？两项。两个东西为什么会又有两项啊？左边和分等于什么？比 y。dx 右边微分呢？比 u dx 加 x 加多少 ？u 的多少 ？dx 等于多少？所以我得到什么结果 ？y prime 等于多少 ？u prime x 是吧？加 u， 这个不喜欢你可以把它背起来吗 ？y prime 等于 u prime x 加 u， 难背吗？好，请问这边还有没有问题？还有没有问题？这个 OK 吗？你有没有看出来哈？你有没有看出来？其实这个东西的关键在哪里？关键在就是说我本来是一个单纯的 y 是 x 的函数，我现在找出一个新的变数叫做什么？叫做 u。这个 u 什么？这个 u 是一个复合的，它里面有什么？它里面有 x， 里面也有 y。为什么？因为 u 等于什么 ？u 等于 y 除以 x。可当我这样做的时候呢，我的新变数叫 u， 我所有的函数变成什么？我所有的函数变成什么？我所有的函数变成在哪里啊？我的函数在这里。我所有的函数变成什么？我所有的函数变成是不是 u 的函数而已了？这个你会不会解？这个你会不会解？为什么不会？分离法而已啊。这个你不会解啊？同学，这个你不会解吗 ？u plus x 加 u 等于 u 减1，这个你会不会解？这你会不会解？好，我们现在练习一件事情好不好？我们现在所有的人把这张纸拿出来，我不要你解，我只要你把它画成那个其次的式子。你现在把那个2到8，总共有2到8总共有7题哦，你们把它转换成这样的式子好不好？这样的式子，我举个例子来讲哈，我举个例子来讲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我举个例子来讲哦，看一下看我怎么做哦。你们现在所有人，我们看第二题，然后我们看第二题，然后我们看第二题，看同学看这里，这个先不要抄，你看第二题啊。第二题是什么 ？x 加 y， 第二题跟第一题很像哦。第一题是 x 减 y， 第二题是 x 加 y， 第二题 x 加 y 多少？比 x 加多少？加 x 抵 y， 对不对？等于0，跟第一题一模一样。这里不要做，我们做第三题啊，我们看第三题。我们看第三题啊。我们看第三题。x 多少？比 x 加什么 ？y 减2。好，通常我的做法怎么做？我先把它写成什么？写成，因为我为什么知道它是几次？因为它是一次，通通都是一次嘛。可以吧？好，我怎么做？就是比 y 写成一边。为什么这样做？因为这边左边是什么 y prime 嘛，左边是 y prime， 然后右边是什么？把它除过去嘛，除过去变什么？除过去记得要变负号哦。变负号是不是有一个是要变号？一过去变变号嘛，是吧？所以变成什么？2x 减 y， 然后这边是 x。好，请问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请问从这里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没有吧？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的举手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这是我的标准做法，每个做法不一样。课本的做法是比较，我认为比较难理解，但是我现在可以讲的是一个制式的 SOP 啊，我讲这个 SOP 啊。然后我接下来什么？我上下除以什么？我除以 x， 可不可以？可以，随便什么？
这样随时变成什么 ？x 分之 x， 2的 x 分之 x 减掉多少 ？y 分之 x。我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要让谁跑出来？我要让 u 跑出来，对不对？这是不是就是 u？ 右边等于谁？1、2减 u。好，同学你注意看哦，请问右边什么函数？右边什么函数？它是 u 的函数而已。你会不会记是一回事？你这因为是 u 的函数。左边呢？左边是谁？我刚刚不是讲了吗？左边带什么？带这个，它是什么 ？y prime 等于什么 ？u prime x 加 u。所以等于什么 ？u prime 加 u 等于什么？2减 u 分之1。所以我从头到尾里面，我只有谁跟谁？我是不是只有 u prime、u prime、u 跟 x？ 可不可以做？可以。用什么方法做？一开始我们讲了什么？分离法。所以事实上，骑士法会跟谁连在一起？分离法。那你会等下会讲到那个第三个那个什么把扭力跟谁连在一起？积分因子。所以我们事实上之前学的东西，现在都会要用到，没有什么新的。我只是把它换一下而已。我举个例子来讲，这个题目如果我换一下，就好像你今天到英国去，你要换成英镑，你的钱换成英镑，你可不可以在那边买东西？可以，道理是一样的，听懂吗？好，所以你现在这样就是个结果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知道吗？等于多少 ？u prime x 加 u， 所以这就是我给你的答案。好，所以每一题现在这是第3题，你们现在每一个开始做那个4、5、6、7、8，做4、5、6、7、8，把它画到这个程度就好了。然后有问题也马上举手，我马上过去教你，可不可以？你们现在先做这一步，你们现在先做把每一题画成这种形式。等号右边是谁 ？u 的函数。等号左边呢是什么 ？y prime， 这是不是 y prime？ 等号左边是 y prime， 然后右边是什么 ？u 的函数，可以吗？这样可不可以？我前面写的1、2、3嘛，因为第一跟第二太像，所以我第二题不用做了。你们现在开始做4、5、6、7、8 5题，好吧？4、5、6、7、8，现在开始做，知道做什么吗？画成这个形式可不可以？画成这个形式，你们先做这一步就好，我没叫你做积分哦。我叫你们练习一下，你们先练习一下，当场练习一下，拿纸笔出来，快点，拿纸笔出来，怎样？请说。对，几乎。好，你做做看，你题目没带啊？对吧 ？OK， 一起看。开始写。我们再来试出来会把可是你现在做的话，给他一支笔，快点。那个组长教同学啊，其他可以教同学一下。你现在开始写，你不会写，马上可以教你。你不会写，马上举手，马上教你，快点。这第几题？就是刚才那个题目。你要自己写，你不要看我写。你看我写觉得很简单，你自己写才算你这样不会，好不好？自己写。写4、5、6、7、8。对，我题目不都给你了吗？4、5、6、7、8。2至5的4、5、6、7、8。怎样？有问题吗？有问题的举手。你觉得什么样看不懂？马上过去教你。我们1对1教学，快点。第一题，你还没写啊？写太慢了啦！你还写前面几3题。你的纸跟笔呢？你两个都没有东西啊？一起写，一起看。你还在抄哦？你现在还在抄哦？叫你们写的，还现在还在抄。你连纸都没有，你太夸张了吧？上课的纸都不带。第4题已经帮你分好了，对不对？除过去就好了嘛，
对啊，好，你这样子写 OK 啦。写下一题。这对了，接下来写下一题。dy dx 等于什么？有没有浪费？旁边继续写啊。等一下要算是不是？好，随便你，没关系。第四题写出来的举手一下。OK 啊，你会不会写？不太会，我看一下什么叫不会。你为什么？你的第四题是这样子吗？题目有没有抄错？第四题题目有没有抄错？这不是 y dx 吗？你的 y 跑到哪里去了？你连题目都看错了啊，没救了，快点看清楚一点好不好？连题目都看错了，我怎么帮你啊？登机门都走错了，飞机已经跑掉了。你们可以讨论一下。你写完了吗？这样，请说。哪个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怎么做？你要把它。哦，我知道你意思，那是下一步，先不要管。啊，你左边没有写，对 ，y 不让左边没有写，就写右边，左边没有写。所以你都在一块了，好。哎请说。对啊，没错，是这样子。你是2+2u，答案是2+2u吗？为什么他们写2+u，写2+2u？你怎么跑出一个2？2+2u 还是2+u？你又看错了是不是？到底是2+2还是2+u？第四题是，它不是 y 减2x 吗？第四题还是第三题啊？第四题是。对，那你写错了，是你写错了。2y， 你在那边看这个2，哦，同学，原来是你害我误解。2+u 是对的，对不起，更正一下。好，都 OK 了吗？对，你写这个数就好。我看一下。可以啊，没错，很好。第5题是，非常好，好，很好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来，请说。没有啊，你为什么？你就直接写2u+2就好了。你写错了吧 ？u 是多少 ？u 是 y 分之，你写是 x 分之 y。u 是 x 分之 y 啊，不是 y 分之 x，u 是 x 分之 y， 所以是除以 x， 不是除以 y。你写错了，看看。错，考试的时候错。你同学注意一下 ，u 是谁 ？u 是 x 再分子 y 再分母，怎么样？那不就是 u 平方吗？这是哪一题啊？第5题。好，所有的人，写完了没？你怎么开始在看积分表？没叫你做积分组，好好积分表干嘛？你看积分表干什么？你还没用到积分，我们现在这样写，甚至没有叫你写积分呢。你也太快了一点吧？写完了吗？好，那个同学可以了吗？稍微绕了一圈了。上课不要只有我在唱独角戏哦，你们要跟着写哦。然后把它擦掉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2至4，请大家告诉我一下，那个5、6、7、8啊，5、6、7、8，4、5、6、7、8，5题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我找5个人上来写啊，把字写给我就好了，你就看看快要下课了。我看样子我是教不完的，没关系，我们下礼拜四还有那个还有1节课哦。好，今天几号？今天几号？6号。好，6号、16号、26、36、46，谁在不在？上来一下。很快的，你们把答案写给我就好，写在上面，写在上面。可以。4、5、6、7、8的。4、5、6、7、
8。好，今天几号？今天是6号。有没有缺号吗？没有哈。好，有念写一题，快点念写一题，快点，喂，上来，把答案写一下。好，同学对一下。好，我们今天可以把提示讲得也不错了。好，我们今天，那我下礼拜4会要给他教快一点。我可能你们那个中秋不是中秋节，那个国庆的时候，中秋节已经过了，中秋节加台风哈，放的7风8速的。字怎么写大一点，同学？字写大一点。那个不用抄题，把答案写上去就好了，不用了，不用写，你直接把答案写上去就好了。我看你答案对不对而已。好，哪一个？除蛋，那当然是除啊，看法知道。那是那个啊，那个疫苗没有印好了，那个没有印好了。中间那个那条那个除号那个。26是谁？赶快上来，你在干嘛？求救兵啊！你上来当场写，我当场教你，快点。这不是你自己写的啊，不是别人。哎，46是谁？46。你还在算？你上来写吧，我一边教你写，快点。我会教你，快点上来写。你们上来写啊，我可以马上当场教你啊。看你怎么样，不会马上教你。26 OK 了吗？那个同学啊，你这个东西哦，你不要，你怎么这样写呢？你没有写完啊，你应该写成这样子啊，这样子的，是吧？是不是这个式子？是不是这样子？这是谁？你要写，你们那个表达方式要写好一点，因为它这个东西等于它，这个东西等于它嘛，所以这个时候是它等于它，所以变成是它等于它，懂意思吧？懂吗？再讲一次，第4题的话 ，y/x 等于这个东西嘛，没问题吗？可是这个东西等于这东西是 u 加 u prime x 嘛，所以这边要再写一次，所以你要写的这样子，这才是个完整的式子，懂吗？不要这样分开写，乱七八糟的。你这样写，别人看懂在写什么，懂吗？好不好？你们写这个，其实顺利跟你们讲一下你们怎么写的。46出什么问题？那你的 y prime， 你的 y prime 要写出来。你们为什么一开始没有写定到 u 等于多少？对 y 等于多少 ？ux。y prime 等于什么？计算。那个令同学，那个谁是6号那个谁？你们这边都没有这个很重要。你们这为什么都没写呢？这边哪边有写这个？谁都在这里，你怎么写在下面？一开始就要写啊！一开始就要写，你们这个都颠倒，知道？顺序都颠倒，知道吧？那个颠倒。你们将来写东西要注意啊！我今天讲一个名称，比如说我们讲 APEC， 什么是 APEC？ 把 APEC 定义清楚，知道吧？我们现在讲说什么亚太什么这个，就把什么叫 APEC 哪4个字的缩写讲清楚，懂意思吧？哦，你已经开始在解了，不用，你可以下去了。我没有叫你解，虽然你看你解很高兴，没关系。你那个式子写完了没？你卡在哪里？来，你写完了没？你还没写完，你这样不对啦！你继续写，有没有写完？你也没完啊。对啊，写完了。这是负的吗？确定是负的。是，你看是负号对吧？那这个呢？这个不是 u 啊，这个不是 u 啊。令多少？令 u 等于多少 ？y 分之 x，y 是等于 xu，y prime 等于什么 ？u prime x 加 u 啊。
y prime 等于 u prime 加 u 可不可以背起来？开始背，开始背。y prime 等于什么？背起来，把它背起来。所有人把它背起来，快点，把这个背起来。有没有很多人？好，可以下去了。好，各位看这里，第一题，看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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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大家都写过，你们写太慢了，你们这样考试会很惨哦，写动作太慢了。这个方式，这个同学他这样，因为最开始的时候已经帮你把 x 跟 y 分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样子写，这应该没写错吧？啊，2倍的，然后我上下除以什么？上下除以 x 可以吧？上下除以 x 可以吧？好，所以这是什么？这是 u，2加2u，没问题吧？好，右边除以吧，左边要除以。我是不是叫你背 y prime 等于什么 ？y prime 等于什么？写进去就好，等于多少 ？u prime x 什么加 u。好，下一步是什么？同学告诉我下一步是什么？下一步是什么？下一步是什么啦？这个下一步是什么？解谁？这个下一步是解谁？解 u 会不会解？问号，你自己去解，这是可以解过移过去，这是可以移过去，就变成什么？2加2u的 u 减 u 嘛。接下来要用到什么？部分那个部分分式知道吗？用比较贴片部分分式的。好，那这回的积分回去练习知道吗？回去练习你们的那个作业，不要当作业，不用交的作业，你们的国庆日的作业就回去把它写一写。接下来，请问这个式子对不对？跟他一样举手，都对嘛？啊，好，这里 OK。这一题呢，看右边，同学看右边，是写的这个样子。这是什么 ？u 不见了，在这里。哦，好，到这边可以。所以这是什么 ？u 平方加什么 u， 然后 y prime 什么 ？y prime 这边要继续写。y prime 等于什么 ？u prime 加 u 嘛，所以这是不是消掉？这一简不简单？这简单嘛？分离法，可以吧？会错了吗？好，这一题是负号，对不对？这里是负号，你要看你在哪里放都可以。好，这边是负的什么？负号写清楚啊，写清楚。所以变成什么 ？u 平方加 u， 这等于右边那什么？这个是几号？26号。26了。y prime 等于多少？念一遍给我听。好，这个是不是也是可以消掉？啊，这个不能消，这个不能消，为什么不能消？因为它是负的，这个是负的，这就不能消。负的没关系，移过去嘛，变多少？负多少？平方减 u 减 u 嘛，所以 u 平方减多少？2u。那你把负的移过来也可以，就点点点。好，是不是答案对不对？接下来靠你们了，接下来是积分靠你们了。好，第7题，这题很简单嘛。u 减1 u 加 a 对不对？这是什么 ？y prime 等于什么？这是谁啊？36啊？现在会了吗 ？y prime 等于什么？我刚不叫你背吗？有背啊。念一遍。加 u， 所以答案是什么 ？u prime x 加 u 等于多少 ？u 减1等于 u 加1。请问这边有没有问题？这样有没有问题？下一步呢？下一步是不是 u 移过去？这边整理一下，还是 u 的函数嘛？还是 u 的函数嘛？可以吧？好，第8题多少？1加3u， 3加 u， 所以是吧？1加什么？3u， 3加 u。右边等于什么 ？y prime 等于什么 ？y prime 等于什么？好。我们今天靠这个来做，我们继续做下去，下一步怎么做？被我擦掉了。下一步怎么做？还有点时间把它做完。好，1加3u， 3加 u 等于到 u prime x 加 u， 对吧？接下来呢
接下来等于什么 ？u prime x 等于什么？3加 u 的1加什么？3u 没有错吧？哈，减掉什么？减掉 u 对吧？下一步呢？3加 u 对吧？1加3u 减多少？3u 减多少 ？u 平方，是吧？是不是这样子？这个没什么难的嘛，就只是多项式的运算而已嘛。这个删掉，等于多少？3加 u 的1减 u 平方。好 ，u prime x。好，到来了，这里来了。你们所有的式子，同学注意，所有的式子要整理成什么？整理成这个样子，就会有一个 u prime， 因为你刚才前面已经有个什么 u prime， 所以一定会有个 u prime x， 知道吧？这边一定会有个 u prime x。然后这个加 u 怎么样？一定要处理掉，变成什么？变成一个分式，懂吗？懂不懂？所以我们到最后出来一定是长这个样子，就是所有题目都长这个样子，这样了解吗？会有一个 u prime， 然后左边就是一个长这个样子，上下都是 u 的。至于怎么积，像刚刚有几题是比较特殊的，那是另外一回事哦。回去把这5题好好写一遍，下礼拜四会考。下礼拜四吧，下礼拜四还是要考啊。下礼拜四我们要考什么？我们要考今天讲跟下礼拜四讲的，所以你把它做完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下一步是什么？接下来呢，注意看这里，什么叫 u prime？ 何谓 u prime？u prime 是什么？du dx 写出来，就变成什么？乘以什么 x 等于多少？接下来呢，回到什么？回到我们讲的分离法。分离法是什么意思？前面讲过，都一边一果，你们要一边一果 ，u 跟 u 放在一起 ，s 跟 x 放在一起，所以怎么做？你会注意到哦，你发现它在那个什么歧视法的时候，你会常什么？会常常要知道这个式子，你会常注意到 x 分之一是 dx， 知道吧？知不知道？非常注意到这个式子，这个怎么积？会不会积？会不会积？不会，对不对？我不喜欢 u 在，我不然 u 在分母是负的，我把它两边乘负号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这边有什么？可以吧？好，这个你会不会积？你不会的，这上是整个积分，几个积分？2个，哪2个？加多少？好，这个比较简单，这个比较简单。我可不可以立 u 平方减1等于 t？ 可不可以立到？所以怎么样？2u 的多少？比 u 等于多少？比 t。请问看到了没有？这边变成什么 ？t 分之一的2分之一的多少？比 t， 是吧？这边变成什么？好，这个积分出来了。这个积分呢，怎么办？礼拜一第一次考过了吧？我们类似的题目，这怎么做？怎么做？部分什么？部分分式啊，所以变成什么？这个你不会，这个你会不会？这你会不会？变成什么 ？u 减1 u 加1的 a 到 b， 是吧？然后什么？点点点，懂了吗？懂不懂？所以事实上，你这边有几个积分？你这边这样有几个积分？你有2个积分。你有2个积分，知道吧？所以如果你积分不行的时候呢，其实到哪里都不行了。我讲过了，然后你一解微分方程，你积分如果不行，哪一个东西都解不出来。这不是，所以我刚才把它切开嘛。我们先做到这里，知道吧？先做到这里，至少这里不要出问题，懂吗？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这样有没有问题？这个等于多少？这应该是2嘛 ？u 加1跟 u 减1，这应该是减吧？这应该是减，对不对？这是减，然后这个是1的1，这是多少？这边2倍嘛，所以变多少？2分之3。这边我是3的话，这边我是3的话，
是3/2，因为这是平方嘛。然后出来这边变成什么？这边变成什么 ？log 的什么 t 减1减掉到 t 加1 ，u 加1啊 ，u 减1跟 u 加1，对吧？是不是？注意哦，你为什么要把 u 放在分母，知道吗？你用 u 放在1减 u 出来就不是这个东西了，因为它有负号，所以 u 通常要放在前面，知道吗？这为什么我跟你讲说，你不要写 u 减1，不要写 u 减1，你要写 u 加1。然后这个东西可不可以要化简？所以变答案就是什么？3/2，这边变成什么？在这里，这边变积分嘛。答案等于什么？3/2 log 的 u 减1减掉 log 的 u 加1，这边是括号，然后加到1/2的 log t 是多少 ？t 等于 u 平方减1嘛 ，u 平方减1等于多少？负的 log x 加 c。理论上这个东西其实理论上是答案，但是 u 要换回来 ，u 变成什么 ？y 分 u 等于什么 ？y 等于 ux， 所以 x 分之 y，x 分之 y，x 分之 y，x 分之 y 的平方，这边都可以再化简。甚至你可以两边取什么？这个相减等于相除，相减等于相除，两边再给它取 log， 给它取 log， 所以会得到一个式子，可以吗？这一题考过，这一题考过，这一题考过。回去的时候，好，下课了。回去的时候把那个什么，你们那个的作业就是什么？把那个2/5的哪里的1到10题有没有？1到10题做一做。可以吗？其实前面几题很简单啊，大概比较难的就后面那几题而已。像刚才，其实1到10题，你们大概我估计大概要做40分钟，40分钟做一下，好不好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个我们下个礼拜是会讲另外2个方法，好不好？好，今天就上到这里。